精彩扑救，令人难以置信的扑救。实话实说，面对这种级别的门将，射门必须要更刁钻一些才行。马尔蒂尼将球塞过去，马尔蒂尼尝试直塞，传球的视野很好，但是传的就太对不起观众了。不过传球时机把握得非常好，相信还有机会。 C 罗拿球，奥巴梅扬，梅西，球来到了左侧，德尔皮耶罗拿球，这会儿就需要经验丰富的球员站出来，好好拿住球。梅西，如果想取胜，必须把握好这次进攻。他能完成射门吗？防守漂亮，太及时了。他解围成功。伊涅斯塔直接传到前场。奥巴梅扬发现自己越位。我觉得现在比赛的关键就是看谁能够更沉着，总不能那样失去球权。贝克汉姆试图直塞，时机不错。梅西，这是个角球。奋不顾身，一定比球场上所有人都更渴望进球，他配得上进球。这是我们期待已久的进球，努力终有回报啊！这一球的尔皮耶罗肯定让他们惊出了一身冷汗。尽管错失迅速扳平比分的机会非常可惜，但是球队表现出的这种韧性值得肯定。有力的头球，方向没有打正，罚球吧。有几名球员早早的在禁区内等待，但是他们却没能创造出任何的机会。梅开姆即将打门，哎呦，这种失误啊，本应该付出代价的，在这种区域丢球实在是太危险了。我很担心，如果再有一次类似的失误，他们恐怕就没有这次那么幸运了。很难在对抗中占到便宜。现在他的面前一马平川，这是个绝佳的位置。门前失射，做到了！就在比赛即将结束之际，他们扳平了比分。对方的一部分球迷也情不自禁地为之喝彩，不赞不行啊！现在的用球不时能踢出这样的诡异射门，只要脚面和球接触得好，就会产生飘忽不定的飞行和下坠，路线极难预测。比分打平，而且时间所剩无几了。是的，拼抢那一下，把他拉倒了。难得的机会，里杰卡尔德，他来到门前 ，C 罗，门将表现非常给力，门将精准的化解围疑。这次扑救看似容易，但其实难度非常大，门将必须手疾眼快，就像他所完成的一样。飞着跃起，结果还不错，比赛结束。多么疯狂的比赛，过程很精彩，结果也很合理。以双方的表现来看，他们都不应该是输家。那么比我差那么一点点的苗指导，关于比赛的过程你有何见解？我想他们今天是真正遇到对手了，这场较量中高潮迭起，但是两支球队始终是难分高下呀，最终还是以平局收场。又到了道别的时候了，还是要感谢苗坤的精彩点评，非常感谢涛哥。
好的，感谢你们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而响叮，当仁不让世界充满爱你眉上亮声亮影，我爱你在他乡还好妈妈再爱我一次之势如破竹篮打水一场空无一人者无敌众我寡不敌众之势。来看这场比赛，今天的天气近乎完美啊，晴朗的天空在泛灯光下显得更加辽阔，哎呀心情也不错，两队的表现啊不要给我们添堵啊。这是个专业的足球场，有一种高大上的赶脚啊。话不多说，现在双方的较量正式开始。米兰对阵拜仁慕尼黑，好，梅格穆起脚打门，门将的神勇扑救。实话实说，面对这种级别的门将，射门必须要更刁钻一些才行。古利特从左侧一路高歌猛进，天哪，铁脚射门，让人惊艳的控球能力，球就像是粘在他脚上一样。拜仁慕尼黑在比赛开始不久就落后于对手，他们将如何应对？在我看来啊，他们确实做好了充分的准备，显然还有很多时间，但是这样的开局确实非常理想。双方的意图有些不明确，脚下动作真快呀！卡洛斯抢了回来，防守队员准备把球传给前锋，打一脚，哇，漂亮的传递，这球要是进了就完美。米兰险些失球啊，他们在边路的防守有着很大的问题，一方面对手的突破实在是非常的漂亮，而另一方面他们也必须加强在边路的防守和门前的盯人，否则下回就难料了。他选择打门，一脚高质量的轰门，德布劳内，阿诺德，梅西，马尔蒂尼，哎，他肯定对这个球不满意呀。姆巴佩捕捉机会的嗅觉很好，可惜最后无功而返。漂亮的断球，否则形势相当危急。挑传渗透，他的任务就是确保让对方的进攻到此为止。险情暂时解除。贝克汉姆尝试从右路发动一次突袭。梅西挑战的传球， C 罗，销魂的跑位拦截更是销魂，球迷们看的都是魂飞魄散啊！哎呀，太销魂了！禁区里人员密集，进球的机会很小，除非有奇迹出现。德布劳内，贝克汉姆，德布劳内将球塞过去，射门！哦，门将保持着出色的状态啊，不错，门将这次扑救体现了他的身价。他的自信心爆棚啊！我猜他很清楚刚才的射门角度还不够理想，但那已经是当时的最佳选择了，结果很可惜。界外球，究竟谁能抢到球呢？漂亮，他的预判非常准确。古利特，普约试图快速发动进攻，阿诺德，普约一开始组织还不错，可惜就是打不到前场，打到前场就被断。古利特，人对他的防守做得很好，就是不让他转身或者射门，你们想限制住他，这就是最好的方法。马拉内，贝克汉姆，阿诺德，看来那是梅西，
穿透了防线。球门球啊，不对，我看错了，是个角球。贝克汉姆站在了脚旗杆处。本坦库尔出现，能起脚吗？门将精准的化险为夷。这次扑救看似容易，但其实难度非常大，门将必须手疾眼快，就像他所完成的一样。有机会打门，哇，险些破门啊。卡洛斯要到前场，德布劳内，马尔蒂尼传球，他成功的阻止了对方的进攻，略带责难的眼神说明这下裁判会吹回去的。里杰卡尔德，质量怎么样？这脚射门距离球门啊只差了那么一点点，在球门正前方他没能把握住机会，我不得不说他还是嫩了一点。里杰卡尔德，马尔蒂尼选择直接飞铲，不过动作非常干净。梅西打球试图直塞，机会怎么样？有两球保障，比赛十拿九稳。米兰不会放过任何一次中场传球的失误，短短几秒就结束了战斗。一方连下两城，另一方毫无建树，目前的进展可以说是相当的不错。直接射门，球打进了球网。上半场伤停补时即将结束，关键的一球。不得不说，在这个位置射门不进的概率只有半场哨声响起，头四十五分钟出现三粒进球，比赛非常精彩，双方只拿一球。目前来说，我觉得比赛很有观赏性，领先的优势非常脆弱，下半场比赛也不容错过，我已经等不及了。米兰带着微弱的领先进入中场，比分是2-1。好的，双方的较量进入到了下半时。现在无人持球，想要穿透防线打一脚，潇洒的进球。下半场一开始就非常精彩，球门大开，这种情况不射啊简直对不起自己啊。禁区里有这么多时间，进球当然就不是问题了。后卫对这次危机全然不觉，这是集体的迷失。这场比赛充分展现了足球的魅力啊。的确，在面对强敌的时候，你必须要把握这样的机会，我想这很可能会成为一场经典的大战。努力特，球在莱昂内尔梅西脚下，尝试吊过顶球，我看好像是越位吧。对，是越位。
本坦库尔，一个舌尖上的抢断。哎，我为什么要用舌尖呢？啊，远距离长传，基里安姆巴佩拿球，姆巴佩送出直塞，这次抢断的跑位非常合理。姆巴佩确实有自信也有能力那样的控球，但是稍微带多了几步，应该早点把球传出去，因为接应的球员已经拍马赶到了。武利特，维耶拉在对抗中毫不示弱，这是个明显的犯规，任意球。球在克里斯蒂亚诺·罗纳尔多脚下，哦，这次选择了长传。阿诺德、拉莫斯、本坦库尔，直接长传，给进攻画上了句号。漂亮的直塞球，门将的球。里吉卡尔德、武利特、 C 罗拿球， C 罗被侵犯了。在做换人的最后确认，马上就会有人员的调整。贝克汉姆选择弧线球射门，基里安·姆巴佩、阿诺德通过拼抢夺回了球权。克鲁伊夫，球被对方拦截，无功而返，他明显的放倒了对方，是个任意球。裁判已经是从轻判罚了，我认为他没有什么好说的，他知道这是最后一次警告，裁判已经手下留情，下次肯定不会手软。现在又要换上一名球员，换上了盘带技巧非常出色的球员，这样撕扯防线啊，往往能够给球队的进攻找到突破口。应该是个球门球。回转给门将。这个越位被发现了。C 罗 ，C 罗，古利特将球转移到了前场。C 罗，贝克汉姆送出直塞。这会儿就需要经验丰富的球员站出来，好好拿住球。贝克汉姆，球传进去了，尝试打一脚，应该拿下这一分的，他完全有机会帮助球队取得领先，可能是本场比赛的压力太大了。看来那是梅西，传球，维拉，
我觉得现在比赛的关键就是看谁能够更沉着，总不能那样失去球权。克鲁伊夫起脚打门，居然偏出了球门。现在势均力敌，控球率是关键，可不能总是丢掉球权。马尔蒂尼直接传到前场，球在基里安姆巴佩脚下，发起反击。看来两队今天是难分胜负了，不过可能还有打破僵局的最后希望。今天就是打结局了吗？我们都期待着最后时刻有球员能够站出来打破僵局啊。马拉内，里杰凯尔德，这个传球不够理想，球在罗德里戈本坦库尔脚下，一记长传，梅西，看克里斯蒂亚诺罗纳尔多，他抬脚失射，球进了！我们可以说已经锁定了胜局。中场拿到球只是个开始，他们凭借着手术刀般的传球配合和冷静射门，抓住了这次机会。米兰在最关键的时刻取得领先，这太关键了。不过比赛并没有结束，现在还有时间再组织几次进攻。所有队员都回来，力保球门不失啊！里杰凯尔德，他出现在那里，把球破坏掉。就这样，裁判结束了比赛。米兰仅以一球之差赢得了比赛，双方的表现难分高下。也许平局的话会更合理一些，不过这就是比赛嘛，咱们取得了一场险胜。比赛长时间陷入焦灼，直到最后时刻才最终分出胜负。我想许多观众都以为今天会是一场平局，包括我在内。可是显然他们并没有这个打算，他们敢打敢拼，始终没有放弃求胜的信念，这场胜利是他们应得的。我们两人的评论到此结束，还是要感谢苗坤的精彩点评。哪里，感谢您的邀请。